郑总，雪地锁龙裤这100万条，我必须全要。哎，你个死老太婆，差点把我绊倒，知道吗？把我绊倒，你负得起责任吗？哎呦，小伙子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要警察干什么啊？喜欢吃是吧？来，快吃，喜欢吃是吧？喜欢吃，喜欢吃是吧？我让你吃，喜欢吃是吧？啊，吃。我干嘛呢，游总？错宝鞋，没事吧你？哎呀，这样吧，这衣服都弄脏了，我这儿呢有几百块钱，就当我赔给你，好不好？大姐，你拿着来。什么玩意儿，静总？啊，一个破保洁，你在他身上浪费时间，我的时间可是很宝贵的。5分钟，你不到办公室，咱们合同就取消啊。大姐，你没事吧？你说这死冷旱天的，你怎么在门口坐着呀？这手怎么还这么凉啊？哎，要不这样吧，我公司呢就在楼上，咱们喝口热水，好不好？这手太凉了，走，大姐走。哎，尤总，您喝口水吧。哎呀，小姑娘长这么水灵啊！哎呀，真白啊！那啥，去我那儿呗，我那缺个秘书呢。我这啊，行不行？我给你开双倍工资，不太合适。尤总，啊不，哎，干嘛呢这是？郑总，你来了，赶紧的签合同吧。哎呀，你还带个破保洁带过来干啥？你给我闭嘴！红姐，我要是没记错的话，你是咱们公司保洁部新来的保洁，红姐是不是？是我，红姐。你来咱们公司有2-3个月了吧？有了，是吧？嗯，哎，咱们平时公司同事对你都怎么样？都挺好的，都挺好的，是吧？那就行。哎，红姐，你这手怎么这么凉？哎，对了，前两天我开员工大会的时候发那个御寒福利保暖裤，你怎么没有穿呀？没有呀，我没收到。没收到？嗯，没有，我听说是好像高层人穿的。行行行，这样吧，我看你这手这么凉，正好呢我办公室有一条，本来啊这个是想给客户的，要不然你先拿回去，一会儿先把它换上好不好？静总，那个裤子啊我已经买断了，你不能交给任何人，现在只能给我。是吗？红姐，你先在后边等一会儿。刘总，我想跟你说几句话。刚才的事儿呢，其实我已经看到了，明明是你撞了他啊！为什么你蛮不讲理，你还打人家，你太过分了吧你！这一个破保洁，你跟他扯什么劲啊？是不是？一个破保洁耽误咱们合作。我跟你说，行业不分高低贵贱，人品才分3六9等，知不知道？先做人后做事，你连人都不会做，还跟我谈什么合作呀？从现在开始，我们公司不会给你供一条保暖裤。我们的合作到此为止，请吧。郑总，走！我怎么跟老板交代呀？这，红姐，其实呢，公司这样的话也是我的疏忽，我跟你说句对不起啊。别，老板，我知道你家庭条件也不好，但是呢，我希望你在咱们公司啊好好工作，不要因为这件事情呢心理上有阴影，好不好？这样吧，从下个月开始啊，我设你做主管，每个月的工资呢给你涨2000，好不好？然后这个保暖裤呢，一口去仓库啊，你再多领几条，给家人呢一人带一条，行不行？下午给你放一下午假，明天开始啊，好好上班啊。下去吧，红姐。